梦想之源，不同的梦想，同样的甜蜜。画面要充分体现自由，只有自由才能有机会实现梦想。自由是打开思想，放下包袱，而不是放纵自己。自由是在艺高人胆大的情况下才能真实体现，自由不能刻意，是自然感性的落笔。我正向自由，正向梦想奋发图强，所以您从画中每一笔都可以看出我内心的渴望和热爱。